7月3日，公安部在北京召开新闻发布会，通报出台支持海南全面深化改革开放移民与出入境交通管理政策措施。据国家移民管理局副局长曲云海通报，本次出台的政策措施重点围绕海南发展高新技术产业、旅游业、现代服务业三大产业类型，拟定由三个方面12条支持海南自贸区建设的政策措施，其中提到将对外国人实施更加开放的免签入境政策，拓展外国人免签入境渠道，符合免签条件的外国人可自行申报或通过单位邀请接待免签入境，扩大外国人免签入境事由范围，外国人可以商贸、访问、探亲、医疗、会展、体育竞技等事由免签入境海南，积极创造条件，逐步实现给予免签入境人员30天以上的停留期限。曲云海表示，国家移民管理局还将综合考虑海南对外交往、旅游市场需求，适时评估调整免签国家名单。此外，公安部还推出了境外人员在海南驾车出行便利措施，简化临时机动车驾驶许可办理程序，延长临时驾驶许可有效期限，推行在入境站点设立交通管理服务站，满足境外人员在海南旅游、工作、生活、驾车出行需求。据悉，自海南59国人员入境旅游免签政策实施以后，从2018年5月1日至2019年6月30日，海南免签入境外国游客44.7万人次，同比增长18.8%。2018年，海南国际旅游外汇收入7.67亿美元，同比增长12.7%。